这该不会就是周杰伦稻香 MV 的取景地吧？下一个吧，功成名就不是目的，让自己快乐快乐，这才叫做意义。多年的纸飞机，现在终于飞回我手里。还记得你说家是唯一的城堡，随着稻香河流继续奔跑，微微笑，小时候的梦我知道。不要哭，让萤火虫带着你逃跑。如果你在城市感到厌倦、感到辛苦了，欢迎你可以来到我们的稻鱼空间，感受大自然的美好。